안녕하세요스코입니다我们今天呢要去剪头发啊然后呢，其实只有我要剪，因为我最近对于我的最近对于我的头发非常的不满意。然后我问了大家说，哎，觉得我应该要剪短还是继续留长？可是发现那个票数非常的相近，所以我最后就只能够自己决定。但是坦白说，我到现在此刻，我都还是不确定我到底要不要剪短，还是要继续留长。我天天在那边睡觉。但是我一定会染，因为。其实我真的很不喜欢我现在这个很咖啡色的颜色，因为我前阵子就是有染绿色，但是它现在已经退了，因为也差不多一个月，我觉得差不多了，因为毕竟是自己染的。但是我想说这次去我应该就会叫他帮我染深，然后再加上这个刘海，你们从看我来韩国到现在四个多月，其实这个刘海都是我自己剪的，所以其实非常的糟。非常的糟，然后我想说我很想要去试试看那种韩妞他们的那种就是刘海，所以想说这一次就去给人家剪吧。我会挑伸手的原因呢，是因为我们之前在那个去穿韩服的时候认识一个摄影师，然后呢我就在某一天的晚上就问他说，哎，那个就是他有没有推荐的就是发廊，然后后来他就跟我说伸手，然后后来上网一查发现哇超多那种就是韩国的艺人都在那边剪头发的，所以呢就是不知道待会会不会遇到艺人。本来我是想说啊，干脆随便就是在个新春宏大随便找一间剪就好了，但是我觉得既然我都来了，我是不是就应该要找一间哦很厉害的，然后去剪看，花大钱就是去试试看。我是干大是我干大的，你被踢到啊是我干大的。那我们要先去买咖啡。这一间呢是韩国就是很多家连锁的咖啡厅，然后呢这一间咖啡店就是那个韩国非常有名的那个厨师，然后他的那个连锁的咖啡厅。然后我们刚刚一人就是各点了一杯拿铁，因为我想说我晚上回家可能还会想要再念个书，所以我现在可能就是要喝一下咖啡，不然晚上就会想要睡觉。虽然它很贵，对，它其实蛮有一点点贵，就是如果比起一般的韩国的发廊的话，它算是单价比较高一点点的。然后到时候就是我今天头发全部整理完之后的总单价，就是我会把它写在我的资讯栏上面，所以如果你们有兴趣的话，你们也可以去看一下。我的咖啡挺好了，我觉得它很好喝，然后又很平价。如果大家来韩国的话，真的一定要喝韩国的咖啡，他们超多咖啡厅的。然后你要喝贵的当然也有，但是如果你要喝的很像是台湾在卖那种五十兰啊清新的那种饮料的话，非常的推荐这一间叫做 Price Coffee Price by Price Coffee。 它的咖啡很便宜，然后我觉得蛮好喝的，就是喝起来不会有那种就是很涩的味道。而且看这么大杯，3000韩币，差不多八九十块台币而已，我觉得算是在韩国单价蛮低的咖啡。大家如果就是来韩国玩的话呢，就可以来买这个喝，我觉得还不错。现在已经进来了，然后很紧张，因为我是事先先在那个卡头上面跟那个发型师先约时间的，然后但是因为我跟他全部都是用韩文讲，尽管我可能用很破烂的韩文，但是晚上用韩文讲，我很怕他待会等一下他就觉得我可能会讲韩文，然后他就跟我讲很紧。你看看你，你知道我上次的感受了吧？上次真的是全身超紧绷的。我觉得等一下就是一个那个马拉基跟。那个自己的期中考，有一种是的，是加是加，有双生女哦。新加哦，啊。
很久了吗？已经头发全部都已经上完染色了，然后呢，你来这边的话呢，他就会就是提供你一杯那个饮料，就是珍珠的饮料。设计师之外，旁边还会两个助理。然后，如果你的头发就是可能不小心是旁边有沾到东西的话，他们就是会请另外一个助理，就是帮你整理你的那个，就是脸部旁边的一些被染到的一些染剂的部分。他们在这边的话，就是设计师，他就是主要就是如果接你这个客人的话，他就是帮你从头做到尾。然后我觉得他就是还蛮照顾的，虽然你可能不会说韩文，或者是你可能不是很会讲的话，就是也没有关系，你会就是被感受到一种就是他是在意你这个客人的那种心态。好像我有亲姑的亲姑哈姑 Instagram 用用看小狼这里叔叔查的哟刚才你看手机哇塞好不习惯哦好短哦然后这个颜色呢是现在的颜色，然后过几天之后它又会再变其他的颜色。我想说既然一次都要付这么多的那个剪头发的钱了何不就剪了一个就是我原本在台湾就不太可能会剪的一个 style 所以我就直接跟设计师说、哦、那我要剪短他原本一开始他就是帮我剪完之后他跟我说这个程度 OK 吗还是还要再短我就跟他说那再剪一点点好了所以后来就剪这么的短但就是看自己觉得超不习惯的但我们现在呢来那个宏大附近的那个店然后我刚去买了一个发饰然后把它们吃了然后我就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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把它们吃了